期待。接下来我要邀请3位歌手同时出场，也就是来自妈妈咪呀的张雪娇、吴瑶以及柔汝瑩再次登场，为我们带来精彩的表演。掌声响起，欢迎3位。 是时候要珍惜，也许是某一人过着平凡的日子，不知道会不会拥有爱情最容易。任时光匆匆流去，我还只在乎你。心甘情愿感染你的气息。 人生几何能够得到知己？失去生命的力量也不可惜。所以我求求你，别让我离开你。除了你，我不能感到一丝丝情意。拍拍手好吗？ Ladies and gentlemen, we now move on to the next segment of the night. This will be the final